海，在风雨之中建厂，用红色初心向往转成了工业理想。一路上插满旗帜，指引了大化机器，收缩处的柴油机随时为国家急需。1953年更名转型推船用6160，我们工人学大庆把所有困难扫平。还记得那年春天翻开了新的一篇，科技创新就在青年，胜利一直在身边。却众少卿很无奈，等待我们来改变。6.15打开局面，神机把神州跑遍，自立自强在胸膛，和食材不再仰望。市场的大风大浪等待着我们闯荡，客户满意的宗旨才醒了质量意识。国企改革换机制，总有人先行先试。湘江之畔的回声，雷响了新的远征。国企资本的掌声，为中国动力证明。那年的蓝鲸诞生，牵挂了你我心声。陆地之王这美称，驱动中国车奔腾。昨日多少前辈说力气做做丰碑，你们传承的理想一代代继续来追。造黄金动力总成，圆汽车人的美梦。用心打造的长城，摇中国制造雄风。当世界陷入困境，出海的决心坚定。不仅为了产业引领，更为了合作共赢。在一带一路沿线创中国制造名片，地球围绕转一圈，潍柴产品总在线。自主电控 ECU 不在别人掣肘，年少轻狂不作秀，把热血烧成柴油。但登上昆仑之巅，探40度的火焰山，历经海拉尔的饥寒，哪怕亲吻似考验。此刻热效率能顶敢让，碳盘放为零，这一些不知为了心更为了绿水山丘，经历了多少日月来成就这份事业。制造像演奏音乐，百万台震撼世界。田野上的机器耕耘着一年四季，一台台大国重器在忙着开天辟地，驱动世界的动力，那股劲澎湃不息。经历岁月的沉寂，换来这强国古籍。遥看未来的远方，等待着我们点亮，因为潍柴人的梦想总在我们心中激荡。